妈，闪闪，你们呀就别送了，我又不是第一次出差。啊，那行，你路上慢点啊。知道了，我不在家的时候啊，你把妈给照顾好。有我在家，你就放心吧。儿子，这回走几天呀？啊，差不多啊，1个星期左右。这么长时间，你能不能不去啊？哎呀，妈，我知道你不想让大帅出去，那咱们吃什么喝什么呀？妈，我工作完成了，我就回来了。那行，你去吧。哎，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咳起来了？啊，可能啊，你看这2天啊突然降温，这妈有点感冒了。你不用担心，一会儿我去给她拿点药。啊，行，那就麻烦你了。你在家一定要照顾好妈。行了，你赶紧走吧，要不然该赶不上车了。行，我走了。看什么看呀？都走远了，进屋去。珊珊，你这干什么呀？我干什么？刚才你儿子走的时候，你咳嗽什么呀？这外边有点凉，我这喉咙啊有点不舒服。你是不是不想让你儿子走，想跟他告状呀？不是，我没有，我真是喉咙不舒服。不舒服？珊珊，你别打了！我告诉你，你最好啊是不舒服。你要是敢跟你儿子告状呀，如果他不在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知道了。行了，别在这坐着了，我饿了，给我做饭去。行，我这就去。治不了你了。不是让你做饭吗？又干什么呀？这家里也没菜了，也没油了，你能不能给我50块钱，我给你买点东西呀？我前2天不是给了你50块钱了吗？你花哪去了？你看这2天你吃饭每顿都有肉，这钱我花光了。花光了？这怎么可能呢？你是不是偷着给自己买什么东西了？我没有，我真没有。没有，这个钱你是不是藏起来了？我没藏起来，我真的花完了。那你啊，肯定还有钱，我是不会给你钱的，赶紧去买菜去。珊珊，干什么呀？是不是还想让我打你啊？我手里真没钱了。没钱，你自己想办法。我告诉你，这一顿饭我要吃排骨。什么？你去不去？别打我，我去。这还差不多。这可怎么办？我手里也没钱，这珊珊还要吃排骨，我这只能去借钱了，也不知道我儿子什么时候能回来。不是，你想干什么呀？我不在这儿的时候，你怎么不打扫呀？我一坐到这儿，你就在这儿打扫卫生。那我刚刚去洗衣服了，没时间扫地。别扫了，这弄哪都是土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儿子已经打电话了，说一会儿就到家了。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你最好啊掂量清楚点，听见了吗？听到了。行了，别扫了，坐着歇会儿吧。我再提醒你一句，你只要跟你儿子说错一句话，他走了以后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我知道了。珊珊。啊，大帅，你回来了？是啊，在这扫地呢。啊，是啊。儿子，你回来了。是啊，妈，这段时间你怎么样？啊，妈挺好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对了，闪闪，我还有个事儿要跟你说。什么事啊？我就是回来了，看看你们。这等一会儿我还要走。什么？儿子，你这刚回来，怎么又要走呀？妈，是这样的，这老板啊在外地开个新厂，需要人手，让我去帮忙呢。那你这次去能去几天呀？妈，这个时间啊不太确定，快的话3、5天就回来了，慢的话需要2、3个月。什么？这么长时间呀？妈，这大帅也是为了这个家呀。大帅，你就安心出去工作吧，这家里有我呢。那行，闪闪，看你把妈照顾得这么好，我就放心了。这些啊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你看，你一个人挣钱啊也不容易，我肯定啊要把家照顾好的。哎呀，闪闪，这我能娶到你这么好的媳妇儿，真是我的福气。行了，我不跟你们说了，我要走了。吃完饭再走呗。不吃了。哎妈，上次咳嗽还没好吗？哦，我让妈吃了几天药，也不管事儿。等一会儿我带她去医院看看。那行，你带妈去大医院看看，要是缺钱的话，给我打电话。行，我知道了，你赶紧走吧。那我走了。哎。
凉了。着凉了？你骗谁呢？为什么这么长时间你都没咳嗽啊？你儿子一走你就咳嗽，你是不是想告状呀？我没有。没有，我看你还是不听话。反正这次你儿子走的时间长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珊珊，你干什么呀？不让你听话，你别打了！不打你啊！你不长记性，老是想着告我的状。今天我好好教育教育你，别让你咳嗽，让你听话。哎，不对劲啊！这段时间我妈是怎么了呀？怎么我一出差她就咳嗽啊？而且，这我在家的时候她也不咳嗽啊。而且，她看闪闪的眼神啊，总是躲躲闪闪的。她咳嗽，不会是想告诉我什么事吧？不行，我得回去问问。别打了！干什么呀？妈，你没事吧？大帅，你不是出去了吗？怎么回来了？这个你就别管了。我问你，为什么打我妈？哎呀，不是，我不是打妈，我是给妈按摩呢。按摩？行，我给你按摩，舒服不舒服呀？大帅，你怎么能打我呢？我打你啊，都是亲的。我没想到我不在家，你竟然这样欺负我妈。行了，既然都已经被你看见了，我也不隐瞒了，我就是打他了，怎么了？什么？李闪闪，我没想到你竟然敢说出这样的话。我妈怎么得罪你了？他老了，不中用了，整天还要我照顾他，他只会拖累咱们。李闪闪，我没想到你竟然这么没良心。自从咱们俩结婚以后，我妈对你怎么样，你心里又不是不清楚。这天天凑你吃，凑你喝，这什么活也不让你干。怎么，她现在年纪大了，你就开始嫌弃她了？你还有没有你的良心啊？那又怎么样呀？那是他应该的。你也不看看你们家生活条件呀？他要是不对我好，我能跟着你啊？李闪闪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咱们为什么还在老家住？还不是因为你？这咱们结婚了，你们家给我们要了3万的彩礼，你1分钱都不带回来。而且你弟弟买房买车子，那首付不都是我拿的吗？这前前后后加在一起将近60万。要不是我给你弟弟拿钱，他能结上婚吗？那又怎么样呀？你作为姐夫的，帮他应该的。那我帮你娘家是应该的，你孝顺我妈难道就不应该吗？我就是不愿意照顾他，怎么了？到现在了，你还是这个态度是吧？那行，这日子也没法过了，你给我滚！杨大帅，就你们家这条件，你还敢跟我离婚呀？你可别后悔。我后悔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咱们俩离婚以后，我会起诉你，到时候把我给你娘家那些钱全部给我拿回来。你休想！你说的不算，咱们呀，法院见！你赶紧给我滚！走就走，谁怕你啊？你就等着打一辈子光棍吧！你给我滚！我就是打一辈子光棍，我也不娶你这样的女人！气死我了！儿子，对不起，是妈不好，妈连累你了。妈，你说什么呢？都是儿子不好。之前你给我那么多的暗示，我都没有发现，让你啊受了这么大的委屈。妈没事，你把珊珊赶走了，以后你怎么办呀？妈，就那样的媳妇儿，还要她干什么呀？你放心，等我和她离婚了，我给她娘家的钱，她至少得还我们一半，到时候我们就能过上好日子了。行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负你了，我会好好孝顺你的。我现在就带你去医院检查检查，看看你有没有受伤。来，妈，慢点。